TikTok 母公司是北京字节跳动公司，分别有中国版本抖音和国际版本 TikTok， 目前共有超过5亿的活跃用户，其中40%来自大陆以外地区。美国参议院民主党领袖舒默和共和党联邦参议员科顿10月23号写信给美国国家情报总监马奎尔，要求对 TikTok 展开国家安全调查，弄清楚 TikTok 是否配合中共的数据审查规则，将美国客户个人信息传回中国。他们认为中国法律可能会迫使这家企业支持并配合中共掌控的情报工作。25号 TikTok 在官网回应说，美国用户数据全部储存在美国国内，并在新加坡提供备份支持。声明说， TikTok 的数据中心位于中国以外地区，数据不受中国法律约束。不过外界认为他的母公司字节跳动要受中共约束。他的问题在于他的母公司就是在中国大陆，国外的这些服务器他是完全有可能把在美国等西方国家取得的数据输往中共国，这就是他最根本的要害之处。他就是中共的一个企业，它分为国内和国外公司，实际上都是一家的，只不过是欺骗海外民众以及美国政府罢了。 ABC 中文网报道，澳大利亚战略政策研究所分析师瑞安说，中国的抖音开发者在更新这款 APP 时需要从中国访问这些数据，这意味着用于保护这些数据的防火墙都形同虚设。而在内容审查方面， TikTok 表示没有移除任何与中国相关的敏感内容，也从未被中共要求移除任何内容，如果被要求也不会照做。 TikTok 还说不受任何外国政府影响，包括中共。我觉得他拒绝不了，在中国的话没有任何一个企业能够独立于共产党来独立运作，或多或少的他会向共产党去妥协，共产党他要求他提供一些数据，我觉得他是出于这个利益的考虑，他一定会这么做的。华盛顿邮报9月份报道， TikTok 因疑似压制中共认为政治敏感的内容而受到批评，例如香港的抗议活动。英国卫报得到的材料显示，抖音内容审查指导原则要求审查人员删除涉及天安门广场、西藏独立和法轮功的视频。字节跳动一名发言人表示，这些审查指导原则在今年5月就已被取代，但这没有打消外界疑虑。10月17号，脸书首席执行官扎克伯格在美国乔治城大学演讲时批评抖音政治审查。 TikTok, the Chinese app growing quickly around the world, mentions of these same protests are censored, even here in the US. Is that the internet that we want? 10月上旬，共和党参议员卢比奥要求美国海外投资委员会调查字节跳动2017年的一桩收购案。卢比奥表示，他有证据显示抖音正在美国境内过滤与中共当局观点不同的内容。分析师瑞安说，用户使用抖音时有些操作是察觉不到的。原中国互联网企业技术总监王东林表示，对中国企业的不合法要求，中共很多时候不会公开提出。它具有一些隐蔽性，普通的公众也好，或者说就是说你在美国的一些公司也好，不容易就是找到这种证据或者察觉到你的数据泄露到比如中共那边了。任何一个中国现有这个共产党体制下的这种公司呢，它在海外市场的扩张的时候，国际上还是应该对它保持这个足够的警惕。英国金融时报引述知情人士消息称，估值750亿美元的中国初创企业字节跳动考虑最快明年1季度在香港上市，但他需要平息美国对他日益增长的反对情绪。